咱们继续讲中国象棋第一孤本。黑方为了防止红方过河去压制，选择威震公园的巡河炮。红方竟然是上马，黑方一看咋地，当我不存在吗？平炮打无根马。本局原谱讲了两个飞刀，然后进入主辩。第一个飞刀就是弃马攻杀，进炮巡河，准备重炮杀棋。黑方想也杀，红方一退炮，那这个杀只能进象地，然后高居捉炮，照头一棒子。不管老将到哪边去都无所谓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好，咱们回到节点，黑方一合计，平炮打马掉沟里了，所以改成进卒制马，红方进炮。下面黑方如果上马，红方就进兵，准备打卒再进兵斜炮斜马，所以黑方要补一手，就是第二把飞刀。黑方进士打通居路，准备贴身出居。红方怎么走呢？哎，送兵，然后弃居攻杀。黑方不敢杀居，一招毙命。好，咱们回到打卒的节点，原谱主辩是进形成两头蛇，这也是必然应法。平炮瞄准象，必然牵制车，所以黑方肯定要飞象。红方的车已经杀出来了，黑方车马炮被牵制，不开心，肯定想摆脱牵制。下面红方乾坤大挪移捉马，那不能正马是吧，捉双，所以只能是拐角马，还蹬着炮，不提炮差点忘了，代替了只能进士，然后退炮进居一将，在平居脱离这个马口，准备用炮了，现在捉着黑方的炮。这个地方要注意细节，黑方不能平炮视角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别住马腿了，中炮一响，黄金万两，黑方象无处飞，只能进士，然后闷攻。好，咱们回到捉炮的节点，所以黑方炮一平三，寻求对攻机会，红方就进炮。黑方不能进士，炮碾带杀抽车，所以只能进将。下面红方怎么下手呢？弃炮攻杀。公园大爷一看吴老二太坏了，不敢杀炮，一招毙命。
那带着响啊，有象还无处飞，只能平将。退居卓玛，可以生根。下面平炮，干什么呢？准备打士，打死车，还回打这个马。所以黑方要进士，这就是弃马陷车，把这个炮一平，盖住车。下面就有进将打死车的手段，但是红方不搭理，选择进兵。当然这个时候如果进将打车，红方可以大刀剜心，黑方不敢杀车，红方还打黑方的车，这样红方必胜。所以黑方平炮，把这个车路打通，进兵斜马，再退炮，那就是叫杀了。黑方如果高车准备垫，也可以带响抽兵，红方就先进士，这样再进将打车，没了，这是双将。所以当前局面，黑方主变是退马，准备登炮，红方别着马腿，当然不敢打马，一招毙命。所以下面黑方也只能是进车，准备垫，但是红方上马，再上马，双将杀气，拜拜。